今天中午我们就在家里面煮个螺蛳粉吃，因为刘安妮她早上上学的时候说有点不舒服，俺婆婆带着她去看病去了，走到医院一检查那是肺炎，现在在那打着盐水的。正好平时也都是俺婆婆做饭嘛，然后现在正好家里也没买菜，就煮个螺蛳粉吧，比较简单一点。对，简单方便还快。呀，给你把这些料包拆了吧，那么多。对，这粉已经煮好了，我把它给捞出来。行。这一大锅浓汤，满屋都是这个螺蛳粉的味儿。粉我们都喜欢吃这种一夹能夹断的，喜欢吃软粉。最后再加上这个花生还有腐竹，辣椒油包我们都是谁能吃谁放啊。煮了满满一大锅，你看这一人一碗哈，盛出来了。你一个人吃个大碗，太香了。你抱着小五吃能行吗？我抱着他，你先吃。我这离远乎的没事，你吃啊。赶紧吃，吃完我领着你，咱去看看刘雨涵呢。刘雨涵干啥去了？打盐水去了呀。咋回事？他不上学去了吗？他去肺炎，然后你姑姑带他打盐水去了。哦。今天的粉煮的软的很是吧？好吃的很。吃饭都得抱着吃，我给你端着，你吃着啊。师傅，你是真疼我，给我端着就我喂我。啊，你吃吧，快点。你看小五馋的，我先吃一口，我抱小五，你吃，你别辣椒油崩他眼里了。行，慢慢吃，现在有点热了。刘安妮也没有感冒，她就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一直咳嗽，就咳嗽的震的想吐，就感觉整个喉咙不舒服。然后今天早上的时候，我婆婆就带着她，直接去找她姑姑了。姑姑就是我小姑子，不是在医院里面上班嘛，然后正好检查出来说是肺炎，直接就在那边打盐水了。吃完饭你再留家里两去，我在家看会儿屋。行。你是不是偷吃东西了？你怎么一直打嗝的啊，宝贝？你馋着他小嘴一直动。刘安妮现在搁她姑姑家打的盐水了，就她打的那个针嘛，得打的慢一点，打的快可能会不舒服。打上针正好就直接去他们姑姑家了。哎，不感冒不怕热，咋说也那么严重啊？那谁知道呀？他一生病他就上嗓子。你小五这个姿势，你干什么呢？啊？你看，使着劲呢。脸通红。我先给他妈打个电话，问他搁哪家嘞。行。喂嘛嘞？我的刘雨涵快打完盐水了呗？这不他妈妈给于家想过去看你嘞。不用来了，这都打完了快。哦，那行，我在家等等吧。那天赶集买的几个小鸡儿，现在都能飞出来了，可活泼了，估计是饿了。专门给这几只小鸡哈买的这个小黄米，上锅给它蒸一下，蒸一下的话，它吃了比较容易消化。我看着婆婆都是这样弄的。这小鸡长得真快，你看白翅膀都长出来了。来吃饭，看，精神可好了。我看评论区里面好多人都说哈，买这种染色的小鸡不好养大。我感觉这几只小鸡的精神还是蛮好的，咱也不懂要不要给它做个疫苗什么之类的，反正看着还是挺活泼的，每天吃食呀喝水都可好了，精神也特别好。你看长得多快，老大了。哎呀，这睡太香了，还打呼噜嘞。太可爱了，一秒入睡，趴晚上都睡着了。给它放下，你这样窝着它难受。可爱的。天天晚上不睡，这白天一睡，睡得老香了。